有啦，他们去 KTV 都还会唱，对不对？到现在还在前百大呢。不要逼他们了，香苗可丽，你给他管，你给他管，香苗可丽去。 欢迎罗美玲，嘿，我的妈妈是 Annie。对，先哥，Annie。啊，演的是 Terima kasih。对，Terima kasih。Terima kasih，saya Annie，今天能开心可以来到综艺大热门。大热门。我真的很喜欢你，宪哥，你在我们印尼很红哎。哦。对啊，还有露露跟韩爹。哎呀，谢谢谢谢。日本人怎么那么帅？哎呀呀呀，先不要先不要。你看这个家里刚好这个有外国来打工的朋友。 我们都对他们特别照顾。我刚看了一段话，很感动啊。什么呀？我们都是离开自己家庭，去成就另外一个家。哇！的新住民。对，他现在演这一出哦，整个人是入戏回归。对，拉出不来。那我们今年4月14、15、16，你知道吗？国际纪念馆，希望大家可以来看戏。哦，一定。然后我们音乐总监是黄韵玲老师，导演是郎祖筠。哇！然后乔爸跟艾杰都有参加演出。对。那今天我。 我们要来这一首歌，这一首歌哇塞，好好听哦！刚刚他们说他们1999，1999，这张专辑是1998出来。哦，那零岁零岁跟一岁。然后那个大哥很红，很红，然后他跟那个张学友有合唱一首歌。哦，跟张学友合唱，也是我跟我老公的定情之曲哦。哎，那就是屋顶了嘛。 张学友，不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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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
经典啊，是经典哦，经典啊 ，classical。城市睡得多么沉，梦醒在黎明时分，冷都是太习惯有你分享体温，忘了自己平不平衡，傻傻空等，我不再为你不锁门，爱还有很多可能，让所有柔情都勇敢的燃烧，像朵玫瑰花绽放生命的缤纷，认真的爱人不怕有伤，笑和泪都痛快完整，认真的追求你不懂心疼，我做我幸福的主人，认真的态度是一种过程，是牺牲，认真的坚持影响你人生，你就是最美的女人。让所有柔情都有
是牺牲。香苗可丽，你给他管了，香苗可丽出光了。没想到两位这个合唱起来也是认真的女人，最美丽。刚好全是两位就是认真的女人。当时确实有鼓励到非常多很多女人，对，到现在也是。认真的男人最帅，认真的女人最美丽，对，对不对？只要我喜欢，有什么不可以？那个是李明一的歌啊。三十来年，是是，都是这样。那同学对高慧君姐姐应该就你最珍贵，有没有？有没有听过这首？你最珍贵，是 KTV 应该还会他就唱的。算算，不要再逼他们，不要再逼他们。九零后的吧，永远追过时间。我在这个地点。Jacky， 想象成张学友就好了。把小领带系上，先转圈副歌，副歌。我会送你红色玫瑰，你知道我爱你，那一瞬眼泪相对。未来的日子有你才美，梦才会真一点。手枪共鸣，手枪拿出来。鬼。Thank you， 感谢你 ，Jackie John。Jackie， 好久不见，这个歌大家反而比较熟了，哦，去 KTV 还会唱，对呀，这首歌太经典了，有啦，他们去 KTV 都还会唱，到现在还在前百大呢，真的，而且合唱一定有这首，都有嘛，没。有算了，不要逼他们了。对啊，我觉得他们根本，我唱歌他们都还新吧。对对呀，对呀对呀，隔年他们1999年他们才生，隔年生出来，所以你看了这个就岁月累积的经验，是不是啊？所以要经常回来。他现在也在录新专辑唱片了，真的。新专辑唱片是在北京那边录，北京啊。那对，所以有一些概念啊，北京儿我们常去。概念上面有一些方面需要沟通，希望那边赶快处理好。那还是以台湾为重嘛。常回来啊，好吧，我们也希望这个看到你新专辑赶快出现。OK， 好吧，来，介绍你一座大山，好吧？来，谢谢他们。哎呀。